个场地变得比以前更好，待会来试试看。鲫鱼饵，另外一种的加凤梨精。肥的吗？用新的对照，哇！有大条的嘞，你就在那蹦了。哎，这回是什么？它一样啊。错觉了。还是阿福啊，看起来比较白而已。挑一个新的福寿，看看。啊，有这只，两万岁吧。啊，有修啊，很烫啊，吃这么小的。肥呀，没条。好啦，我是伍佰，天气非常炎热，赶快闪了啦。好啦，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